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台风过去一段时间强度有略微减弱，而暴风半径也有略微的缩减。不过呢，它的暴风圈还是涵盖着我们的一些近海及陆地的区域。我们这一报的警戒区域呢，可以看到小犬台风它目前的强度是略减为近中心的最大风速每秒38公尺。那它的暴风范围呢是7级风，暴风半径在220公里。所以说呢，在我们的近海的警戒区域还是有包含到台湾的东南部海面、巴士海峡、台湾海峡，还有东沙岛海面。这一报缩减的范围是台湾的东北部海面。那在陆上的警戒范围呢，目前还是有包含在彰化以南、南投，还有花莲、台东县以及澎湖县。那这一报比较缩减的区域是在台中市，已经脱离了它的暴风范围。那其实呢，它目前还是对我们的近海造成相当大的浪的情形。那在沿海也有比较明显的强风，以及目前在迎风面以及南台湾这一带都有一些间歇性的比较强的雨势出现。那我们来看到目前在海面的风力的部分，从风力上面的观测呢，可以看到，目前在台东以及兰屿、绿岛，还有在屏东的这一带，在小犬台风兴起以来，都有观测到比较强的风势。兰屿站在昨天的深夜是有观测到17级的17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在恒春半岛呢，在今天的清晨也有观测到14级的强阵风。那其实其他各地呢，像是在桃园的新屋也有看到11级的强阵风，台南11级的强阵风，澎湖附近观测到13级的强阵风，而造成这样子的风势主要是由于台风近中心的强风的通过，造成台东以及屏东、恒春半岛、兰屿、绿岛这个地方有破坏性的强阵风出现。而至于在台风的环流与台湾海峡地形的交互作用影响之下，这样子的东北风会明显的加速，所以在台湾海峡附近、台湾的西半部沿海，甚至境内陆的平原区，还有在澎湖都有比较明显的强阵风出现。马祖的风势也略微的增大一些。那这样子风强的情形呢，在今天傍晚都还是会比较持续的。我们先看到在风力预测的部分，在今天的傍晚到深夜的情形呢，可以看到在南台湾这一带还是有接近到9到10级的强阵风，不过整体的风势趋势是在减小的，是由9到10级的阵风转为8到9级，在台南、高雄、屏东的这一带。而在澎湖县呢，预测还是有10到11级的强阵风，连江县这个地方有9到10级转为8到9级的强阵风，还是要稍微留意这样子强风的现象。其他各沿海的空旷地区，预估可能还是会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而至于在我们第二段的预测上面呢，风势是比较快速的明显减弱。不过呢，在各沿海的空旷地区，可能还是要留意这种8到9级的强阵风。在澎湖这个地方的风势上面减弱比较没有这么快，所以说呢，在这一段还是9到10级转为8到9级的情形。而至于在我们预估的第三段，也就是明天的清晨到中午的这段期间，随着台风的暴风圈会逐渐的脱离到我们的陆地，所以说呢，在各地的阵风上面呢，看起来也都是比较减小一些的。那至于呢，在我们的海面的风浪上面呢，还是要提醒，在今明2天整体的风浪虽然有略微的减小，但还是要注意5到6米这样子比较大浪的情形。可以看到，在今天晚间，小犬台风它逐渐的移动到台湾的海峡南部这一带，并且逐渐的往西移动。那所以说可以看到，在台湾各沿海呢，大致在东半部是大概在2到3米左右的浪高，但是台湾海峡包含澎湖、金门、马祖的沿海，还有在台湾海峡南部这一带，还是有5到6米这样子比较明显的浪高出现。那至于到了明天的白天，浪高趋势是减弱，可以看到东半部这一带的浪高大约减弱至2、3米左右。那在我们的台湾海峡这个地方呢，还是有4到5米左右的浪高。而在我们7号以前呢，台湾的各沿海以及澎湖、金门、马祖都可能还是出现长浪的现象，所以还是提醒大家这2天非必要的话，尽量避免从事沿海的活动。那么在降雨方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小犬台风目前的位置在台湾海峡南部这一带，那么它的附近的这个雨带呢，还是一波波的在影响到南台湾以及澎湖这边的陆地。而整个台风外围的风场可以看到，在花东这一带是属于一个偏东南风的情形，还是有一些断断续续比较明显的回波影响到这边的陆地上面。那在北台湾这个地方呢，除了这样子东南风的影响之下，也有一些偏东北风的情形，所以说这边也是有一些间歇降雨的状况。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